你知道新疆哪个地方人口最多吗？乌鲁木齐啊，只能排第二。喀什450万，乌鲁木齐406万，伊犁285万，阿克苏271万，和田251万，巴州162万，昌吉161万，塔城114万，吐鲁番69万，哈密68万，阿勒泰67万，克州62万，博州50万，克勒玛依49万。所以你是新疆哪里的？在评论区告诉我吧。